等他们进来，我还去门板。我把那个开口。好。因为它这样放下去，就自然就会下水了。就在这个压一下，下面给它压一下，压一下。运作正常。火灾发生，火灾发生。大概就可以预估它大概什么时候那段时间出问题就可以。你看，你看一看，这是不是有贴黄色的，上面有写承包菜型什么？你也可以知道它到底是哪一种机种，不然住警器。